10月5号，虽然国庆小长假已过半，但安徽省休宁县齐云山景区游客依然络绎不绝。据了解，2021年齐云山风景区结合山上文旅资源，推出沉浸式复古旅游产品，解套山岳型景区旅游困境，先后在清明、五一、中秋等节假日走红网络，吸引国内各地游客纷至沓来。国庆节我们组建这样的活动，一方面让游客在国庆期间感受祖国的大美河山、江河的美丽，同时又让感受到灿烂历史文化，得到身体和心灵的愉悦，且从而提高我们更多的自信心和民族的自豪感。齐云山位于安徽省休宁县境内，古称白岳，山上文旅资源丰富。明代旅行家徐霞客曾两次探访此山。国庆假期，该景区强化沉浸式复古游品牌，引进当前比较热门的剧本杀游戏，介入复古游活动中。来自安徽巢湖的胡燕与朋友手持剧本，一边分析剧情，一边找寻隐藏在景区里的线索。在网上看到齐云山有这样一个复古游齐云的活动，正好我有朋友他是汉服的爱好者，我在他那边耳濡目染，也知道了不少汉服的知识，但是呢一直也没有机会去尝试。正好这次假期来齐云山玩的时候，看到这个山脚下有这个租赁汉服的这个服务，然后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好的机会，一边可以穿着汉服来玩这个齐云山，一边也是体验一下汉服我们这个传统文化。当日在齐云山一处丹霞风貌的石岩上，一群古装游客上演了一场深山剧本杀游戏。每位游客在进入景区前，凭借门票领取自己喜欢的古装，工作人员同时为其提供一套分角色剧本。据介绍，这些剧本是该景区专门根据山上的著名景点和历史人文故事改编定制，同时加入了积极正能量的剧情故事。复古游齐云的活动就是以古人的方式游览齐云山，让游客按照古人原角色换装体验上山，按照遵循古人的路线和方式感受自然，同时通过文化景点的情景演绎再现当时的场景，体验山中的文人雅集活动和临摹拓片的现场体验活动，在感受自然山水的同时将自然和文化的相结合，从而得到一个全方位的沉浸式体验。得天独厚的山水人文景观与古朴自然的徽派民居结合，让令人神往的世外桃源，再加上复古的装饰和剧本的引导，身着古装的游客很快就会沉浸入到这趟复古穿越之旅中。据毛新介绍，下一步该景区将深入挖掘齐云山历史人文故事，持续强化沉浸式复古游活动内涵，更新拓展复古游外延产品，连接古典人文与现代人们兴趣的交互点，为山岳型景区文旅融合发展再开新局。